原标题，李云龙最大的原型并不是王进山，而是这位少将。当年一剖亮剑电视剧成为经典中的经典，剧中人物形象更深入人心，特别是主角李云龙成为当时无数人心中的偶像，小编当时就非常崇拜李云龙。那么亮剑中李云龙的原型是哪位开国将军？当时普遍被认为是袁二爷猛将王进山将军，但是王进山的女儿王媛媛否定了这个说法，说李云龙不是他父亲的原型。其实在亮剑中的李云龙综合好几位开国将军合造而成的，就连大将陈赓的儿子都说李云龙的原型是由他父亲麾下三位将领都是继合编而成，他们分别是陈康、王进山、查玉生。今天小编就给大家介绍一下李云龙最大的原型查玉生将军。查玉生，安徽省六安市人，在抗战爆发后他分到386旅当一名营长，后来陈赓和许世友想其他担任团长，当时由于日军对根据本实行三光政治，眼看冬天又快到了，就让查玉生去搞点物资以备过冬。查玉生当场就答应下来了，并在营中挑几个身手较好的兄弟到日军据守的县城搞物资。当然查玉生将军的物资肯定是在汉奸狗腿子手中拿。当天晚上查玉生把维持会几个汉奸家洗劫一空，把特别天天欺负百姓的汉奸给杀了，并留大名386旅查玉生。从此县城中汉奸狗腿子晚上都不敢出门，因查玉生，查玉生名声大振。回来的查玉生就走马上任772团副团长，后来在谢家庆英勇就义，后来查玉生救他报仇，用炮在百米左右直射城门。在亮剑中李云龙救老婆这一段其实是查玉生的抗日事迹。经过8年抗战，到了解放战争时期，此时的查玉生担任陈赓兵团麾下第22任旅长。本来当时查玉生所部被毛主席调到东北桂林总的四野建制，但是查玉生不愿意离开老首长，就和陈赓商量能不能不去东北。陈赓司令员也不想让查玉生这样的猛将离开，于是就让查玉生带着部队就过了黄河，接着发电报黄河已涨水，部队已东渡，无法返回，于是扬长而去，在中原腹地同兄弟部队打了几个漂亮仗，也打出了四纵四虎的称号。后来的淮海战役围歼黄维兵团，查玉生带着部队打前锋，查玉生所部立功无数。在全国解放后，当时大西南还有大批国军残余和当地土匪相互勾结乱民，上级就让查玉生去剿匪，虽然大仗没有了，但小仗不少。最险的一次就是查玉生护送昆明土司到北京见毛主席，在路上遇到土匪，由于当时查玉生就带了几个警卫员，硬是凭顽强的战斗意志把土匪打散了。当时查玉生被土司头人称之天人。之后查玉生担任昆明军区副司令员，这一干就是20多年，直到退休。晚年的查玉生枪不离身，就连晚上睡觉都随身带着。当有人问他现在和平了，老将军这么还带着枪，他说习惯了。多么简单的一句话，感动现场所有人。这也说明老将军随时做好为国家人民而战斗的精神。到了1998年10月23日，查玉生将军与世长辞，享年84岁。据说他的尸体火化后，骨灰中出现了13块弹片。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